暖暖十门课，咱来故事看万世。增加囡仔用心话，咱的故事看万地。欢迎空中好朋友收听今仔日暖暖十门课节目。未少细汉带过三合院正生互龄的朋友，拢有一个同款的经验，就是暗时毋敢一个人去上便所，因为迄个时阵无现代化的冲水马桶，你是臭咕咕阁会生虫的屎壳而且拢起伫咧厝外。对囡仔人来讲，暗时的便所是比蒙仔埔还更加恐怖。所以带过三合院的人，另外一个共同的经验，就是歹势互动物来厝里佚佗，因为烦恼即款的便所会去互惊到。厕所位于后院最深最远的角落，隔着刺竹围，便是野风呼啸的后壁田。厕所外的草垛里总是稀稀疏疏，不知道躲着蜥蜴还是蛇。猪圈里的猪们拱拱乱叫，没有大人陪着，我真不敢上厕所啊。便所伫后尾埕上深上远的边仔角，小家伫牛仔外，就是野风咻咻吼的后壁田。便所外口的草匏仔内，定定拢湿湿疏疏，毋知是四脚洞顶，也是蛇秘伫遐。猪条内的猪仔拱拱叫，若无大人做伴，我真正毋敢去。有够恐怖！听到咚一声，秀官伊细细的尻川随翘悬悬，行去互喷起来屎弹着，佮较惊伊尿尿酸的虫会缩碗来。阿姊，好啊喂啦，我屎要窜出来啊！你要好啊，你莫甲我赶啦！哦，较紧的啦！秀官啊，你是伫便所内面咧洗两宿，几点啊？阁毋较紧出来扫涂骹，读册咧要袂赴啊！好啊啦！紧的啦，屎要窜出来啊！你一个便所久遐尼久，恁小弟腹肚紧甲强要憋破啊！吼，逐工早起走便所，袂输咧战争咧，拢爱闪炸弹。好啊，扫手囝咧，较紧去甲恁姊仔斗扫。哦。逐工透早，秀官甲阿姐爱做伙摒扫厝内外。逐摆，伊甲年纪卡的叶仔甲稻草拨落去粪机了后，伊会甲骹步放慢，心内胆胆，相对40-50公尺外的便所，这是伊逐工摒扫线一定爱去的所在，嘛是伊上惊的所在。阿姊，你拢袂惊咱兜的便所哦？超恐怖的呢！为什么好惊的？管是就好啊。吼，你拢袂惊落去的时阵，屎壳仔虫喷起来，掉伫你的尻川皮哦。咩啊，屎壳仔虫也袂咬人啊，用屎杯甲杯掉就好啊。
哟，有够太哥，我无爱甲你讲啊。哈哈，骗你的啦，你要吃啊大。吼，阿姊。伫三合院内面，帮头的亲情拢住伫门口埕的4棵位仔做厝边。平常时，四大人伫生活甲工课上互相斗相共，囡仔人凊彩喊一声，就有5、6个囡仔伴出来做伙耍，日子过得真快活。唯一互秀官目头角角的代志，就是去便所。秀官因兜的便所起伫吊顶尾，也就是新明厅的另外一边，离护陵阁有几部远。后壁是巷仔口满竹丛拖过来顶拿，头前有3、4堆差不多3公尺悬的稻草圃。便所是秀官因老爸用红砖一块一块框起来，不止坚固。不过寒人冷风甲树叶定定会对便所的门窗吹入去，互尻川光光的秀官定定会起鸡母皮。若到热人，便所内有时阵会有细巷仔虫咧尿尿烧，害伊就爱哪放哪注意骹底的虫，毋通互因烧起来身躯顶。好啊！真无简单，总算放煞。甲便所门箍好势了后，又搁听到竹仔拿窸窸窣窣的声音，定定甲秀官惊甲起家冷笋。秀官你是安怎？咱兜的便所足恐怖的。为着这件代志，秀官定定甲老爸嗨嗨叫。阿爸，是安怎你无爱甲便所去到我厝咧？正新互邻的厝拢嘛安尼，便所袂使我厝身伤近啊。哪有？人阮同学阿秀嘛是住正新互邻，因兜的便所就起伫厝后啊。敢安尼？若袂使起伫厝身的边啊，若无总会使起伫咱兜池条啊边啊。这阿爸，你敢知影咱兜的便所有偌恐怖？我顶摆搁伫稻草圃边看到一尾蛇呢。好啦，我再去想办法吼。阿爸轻轻用手搭秀官的头，随着去田林做事啦。伊的话就亲像迎入去落水溪的沙，毋但找无影食，还佫甲溪水淋做一堆变烂土埋。秀官嘛只好伫烂土埋内面收，家己想办法摒势收起伫岸顶。算落来日子，秀官就足罕得，佮用因兜竹丛骹稻草堆边仔的便所，伊拢去二伯、四珍婆，也是七叔因兜的便所，在伊间一间介意的。因为这3间便所拢起伫倒手边护林尾，虽然同款往后壁田，上无4块位仔无树仔扎咧，光线加真好。毋过总是爱趁大人无伫咧时，才偷偷走入去用。我食饱，要来去学校啊。
秀官啊，还未7点嘞，你遮早去学校创啥？无啦，想讲较早去学校准备功课啊。升起你读5年了后，秀官啊，毋免搁再排队去学校，规气调整家己早时的习惯，早顿食散，就先去学校走便所。学校的便所是一条沟的，逐工固定伫早起7点对第一间冲水，冲到上尾一间的漏水坑。收官啊，时间就要算好准，因为惊互同学发现会互人笑。有一摆，收官甲伊班的同学慧君开讲，才知影原来伊嘛同款有便所惊吓症。秀官，你要去便所，我甲你做伙去好无？好啊。哦，你一个人嘛会惊哦？嘿啊，我伫厝内底拢爱有人陪才敢去。阮兜的便所离厝边足远的。阮兜嘛是呢，阮兜便所起伫地仔丛边啊，若暗散，风若吹来，阁会四处叫。逐摆我若要去，拢惊个皮皮喘。对啊，足恐怖的。好佳哉，阮妈妈拢会陪我去，若无我一定会惊甲破胆。毋过，伊比秀官啊较好运，因为慧君伊妈妈年岁有啊才生伊，所以特别惜伊，会陪伊做伙入去便所内面。听讲母仔囝2个也阁会尻川对尻川咧。伫足久以前，有一间三合院。广播剧也未演线，空中好朋友敢知影？为什么较早的人甲便所叫做西学仔咧？节目说落去，咱邀请家己资深的台语专家萧凌春老师为咱来讲详细。便所是对日本人传入来，日本人还未传入来便所以前。便所其实调里面来讲，就是方便的所在，买房方便的所在。啊啦，较早是讲学仔，还是西学仔，还是西学仔经？西学仔经就已经有围起来哦。较早的西学仔是伫外口区里要围的哦，参围都无围，迄就是学仔。啊，啥学仔咧？学仔就是讲，再挖一坑，啊，当然也有一条沟透咧。咱只即仔讲爱食，就爱食屎。啊，所以迄个屎盒啊，我去山顶看真正，屎盒啊，狗全烫落去窟啊，啊，伊全落去流落去窟啊，啊，窟啊内底个饲即仔主人化粪池。啊，所以迄个为着要挖一个窟啊，啊，要摕阿门头，山顶要摕阿门头嘛，做无方便，用所以石头洗，互迄土莫放去。意思讲石头来吞，毋是吞咯，就是做壁，啊个做底，啊当然最爱摄入去，啊毋过就是讲较袂放去，啊所以即个学字会较伫石头，啊即个西学啊是较粗俗的讲法，啊就在我讲我要读大学，讲啊大学是用读的，毋是用哭的哦。啊，当然讲笑啦吼，啊，所以即个学仔也好，大学毋是大学啊，啊，毋过大学吼，当然有讲大学啊，甲大学，啊，大学西学仔经，过来西学仔寮，寮较讲究啊，寮到厝底啊，
寮道顶。我捌去，我就爱爬山嘛，去山顶。较早迄山里人，干那有甲伊围起来就袂歹，围起来袂歹啊，马上看到。过来，我讲究的是要有厝顶的，即个叫做西下寮。寮简单讲，做简单的厝或者寮。当然，便所所变做通用书。日本人的影响足大，虽然50档，但是影响足大。阿文嫂啊，今年西瓜丰收哦。嘿啊，今年西瓜生足高，袂富收啦，拢憋破去啊，害去无采，甲载转来，家己食嘛好。来啦，这粒互你摸转去食啦。免啦，摸转去啦。今年的瓜啊，甜个把水，早人煮喙大，偌好咧。好啦，阮兜的囡仔上爱食这小肉啊。多谢啦，阿文嫂啊！免谢字啦，要食才过来阮厝里摸啦。6月中旬，天气长热。今年秀官因兜的小玉大丰收，欠欠的阿母毋甘好食的西瓜伫园林咧摘，拍算纳面，所以硬拖一袋梨仔架，加一粒一粒甜搁大粒的小玉拖转来厝。迄几天拄好有一大阵阿兵哥行军来到秀官因庄，招三合院做休困站。穿野战衫的阿兵哥，甲规个门口埕剪甲甜甜，连便所边仔稻草圃甲堆肥的所在，嘛拢有草仔色的人影。秀官啊，这西瓜通去互遐阿兵哥食。好。阿母叫秀官甲小玉分送去倒位休困站。当送来到稻草圃边仔时，秀官看到一个阿兵哥坐伫草堆内面，手里用竹叶咧编鸡角啊。秀官看甲戆神。哇，这只鸡角做甲足水的呢！你介意无？送你。真的哦，多谢大哥哥。免谢你啦。迄摆了后，秀官逐工放学第一件代志，就是去便所边仔的稻草圃找阿兵哥佚佗。迄堆亲像金字塔的稻草圃，变做秀官耍跳床甲听故事上好的所在。有时阵还阁会倒伫顶悬困去。这是秀官记忆当中第一摆伫麻竹站的便所边停鬱遐久，嘛因为这摆的经验，伊发现一件足神奇的代志：因阿爸咧教肥的所在，竟然拢袂臭啊！阿爸。前几工，你毋是才甲便所的水肥养出来，破伫教肥的所在，为虾米拢袂有屎的臭味？戆囡仔，阿爸有神奇的魔法，会当互粪扫变黄金。阿爸，你甲我讲啦，安尼我以后就知调治好我的便所惊兄症啊啦。哎哟！啥物便所惊兄症？你即摆毋是逐工放学，就走去便所边的稻草堆，哪有咧惊啊？哎哟，迄是因为大哥哥因一群人拢伫稻草圃遐，人气特别旺嘛。因讲麻竹站骹较抽亲，离便所搁近，
阁有草堆会当摕，是足舒适休困的所在。上特别的是，拢无臭味哦。庄卡人阁惊臭，若是好天，甲水肥抽出来，伫到肥遐，做伙纳日，顶面铺一顶菜叶啊，一条草，再阁一顶水肥，一顶菜叶啊，安尼一顶一顶搭起哩，上尾再阁铺条草，等伊发芽了后，就变成上好有机肥，而且是免开钱的哦。原来是安尼哦，想袂到水肥发芽以后，上尾阁会变做农作物的肥，实在有够神奇。安尼，你知影阿爸的魔法是安怎变的啦？吼！哈，我知影，阿爸上厉害啦！哈哈哈哈哈哈！经过几工后，秀官啊放学转来到厝，拄好伫巷仔口撞到军用卡车对门口埕开出来。秀官啊对伫后壁叫，哪走哪滑。大哥哥，大哥哥！小官啊，再会，即只送你，生活好哦。大哥哥，再会。你爱好好享受庄卡的生活，等你大汉了后，你就会怀念。秀官啊手提稻草马，徛伫便所边仔的稻草堆顶，想到即几工甲阿兵哥佚佗耍笑的日子，目睭停伫便所的插门顶，耳孔搁再响起咚的声音。秀官啊笑出来，伊心内咧想：凡世这的经验，真正会变成我生命中甜搁水的记忆哦。今仔日的绘本故事广播剧《便所甲刺竹围》是由廖小苗原作，赖讲师廖小苗编剧，詹以尧台语校正。绘本朗读华语版林武正，台语版叶怡欣。剧中的人物甲声音演员：秀官啊林怡轩演出，阿姊张艺安演出，小弟陈丽如演出，老爸林瑞坤演出，老母蔡静辉演出，隔壁的太太黄秀金演出，同学慧君范芬辉演出，阿兵哥吴建东演出。空中好朋友，收听的节目是江苏主持暖暖专门课。咱今年制作的主题是马哈故事绘本。足久以前有一间三合院，这本绘本内面有50几张画了足水又阁足可爱的图。
嘛有文字来描写作者伫囡仔时代带伫庄卡的故事甲心情。空中好朋友，若有想要得到这本绘本，请你赶紧上咱查门客电台的网站，只要帮咱写一份收听节目的文件，就会当参加绘本的抽奖。来每一届会抽出8个至10个幸运的好朋友来赠送这本绘本。也咱后一届抽奖的时间是伫1月31号，请大家把握机会上咱查门客电台的网站来写文件抽绘本。电台网络的地址是 www.fm899.com.tw。若是记袂起来，嘛会当 Google 搜寻查门客电台，同款会当找到咱的网站。邀请大家做伙来参加。你看咧，真冷霜，水牛食草顺残花。乌树牛仔来作伴，脚车顶徛咧看关山。美丽岛，美丽的咱台湾。你看咧，雨丝香。暗灯吃白影闪闪，五树山孤红的hen，金石脚月娘出遐顶。